电车突然停了下来，车厢内一片喧闹，人们纷纷起身查看情况，但司机却不为所动。坐在车厢前排的陈明看住窗外，心里充满了感激。他原本只是一个普通的上班族，但在一次意外中，他失去了双腿。他一度陷入了绝望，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。但电车停顿的这一刻，让陈明重新思考了人生的意义。他决定要好好珍惜这段时间，学习如何用双手去生活。陈明坚持不懈的努力，最终成为了一名残障人士的励志演讲家。他用自己的经历鼓励了无数人。